指挥官，你在这里啊？你有看到卡列尼娜吗？好奇怪，他到底跑哪儿去了？莱奥尼说他本来要找卡列尼娜去上台前的一些事情，但哪里都找不到他。给他的终端发信息也不回，总不会是逃跑了吧？只是个人经验，每次艺术协会办沙龙前，总会有一些人会临时玩失踪的。虽然我偶尔也会这样，就是。卡列尼娜之前也没有相关的经历，这是她第一次上舞台，我担心她会不会积攒太多压力了。毕竟卡列尼娜是个特别要强的人嘛，我也能看出她在练习的时候似乎藏着一点心事。麻烦指挥官了，我去通知一下雷奥尼他们。指挥官，你来啦。刚才抱歉了，让你一个人去应对那么多人。我应该表现得更冷静一点的。明明艾拉也说过，偶像面对观众绝对不能怯场。也没有了。好吧，只是有点被吓到了而已。我之前没想过会有这么多人来看演出。毕竟，大家都期待着乐园节能有个圆满的结尾。一想到这个，心里就不免得有点紧张。我不想辜负大家的期待，最重要的是，我不想辜负你的期待。我们一起努力过了。那天我说我不需要这套涂装，但如果没有布偶熊他们送我这套涂装，这段时间我们经历的事情就不会发生了。在这之前，我也肯定不会相信我会为了一件自己从没想象过的事那么拼命。是啊，所以我一直在想，我是不是能趁这个机会变得和平时更不一样一点。比如，其实我偷偷找艾拉帮忙录了自己的唱片，应该再过不久就能压碟了。因为没有销路，试作出来的只有一张，
你帮了我这么多忙，就勉为其难的送给你吧。真拿你没办法，我手头正好有一台刚刚修好的唱片机，真是啊，怎么会有这么巧的事呢？这是我们一起出门的那天，我在最后那家杂货店买下来的，就抽了点空把它修好了。我平时基本不给别人送礼物的，这次是破天荒了。先说好，如果你要收下的话，就要珍藏它一辈子，因为零件找起来很麻烦，要是再弄坏就没办法了。这个世界上可能只剩这么一台了，虽然现在的人也不需要用唱片机听音乐，但是这是我送给你的，所以你不能不需要，知道了吗？是啊，这里是我们的起点。马上参加乐园节的所有人就能听到这首歌了。当然，这首歌本来就是为了让大家都能享受才编的。但趁现在，
趁只有我和你的时候，我想把这场演出献给这个让一切得以开始的起点。嗯，我们一起。偽りじゃないこの胸の高鳴り、今しかないんだ、前へ進め、声出して、偶然交わる視線、夢があの空喂，你在听吗？我们班上有几个人正商量着私下里组一个小乐队，你也来吗？你看，我们不是还有一年多就要毕业了吗？毕业之后，大家就各奔东西了，前线的情况谁也说不清，也不知道以后还有没有机会再见。对对对，所以我们想趁还留在法奥斯的时候，做一些只有现在才能做的事。我听人说，首席你还挺喜欢音乐的，是不是？你平常听什么？合成乐，还是更老派一点？摇滚、金属乐？怎么样？你也来吗？结束了，谢谢，指挥官。唉，总觉得心情清爽了不少。劝你还是别抱多高的期望比较好。我想，不管我再怎么努力，正式演出的效果都不能达到我心目中的最好了。还用问吗？那不是因为……我已经把我最棒的演出留在这里了。好啦，走吧，再不走我就要丢下你喽，指挥官。终于，
当然。偽りじゃないこの胸の高鳴り、今しかないんだ、前へ進め、声出して、偶然街割る視線、夢があの空米拉，影像清楚吗？大家看得见画面吗？还是说我需要再调整些什么？塞米提斯，你行不行啊？是不是又乱动了我设定的参数？我跟你讲，这个通讯协议要这么……你先别急，刚才测试的时候明明还是好好的，让我来试试吧，我有经验。看，这样就修好了。帕克玛，你这招是跟光辉学的吗？好了，大家，演出就要专心欣赏嘛。最后一块也搞定了，收工，大家可以休息了。然后测试一下这片区域的连接效果。队长，你看，这不是队长吗？我看到了，我看到了。还挺有模有样的嘛。这套涂装算是没白送。这种关键时刻突然就没声音了，反正到时候有录播，你急什么？小姑娘们就是沉不住气啊，只是一时的信号不稳定，没必要大惊小怪。所以说阿西莫夫，我只给你10秒钟时间把它修好。妈，不跟大家一起看转播吗？还特意跑到这种没人的角落看。一把岁数，还跟年轻人一起凑热闹。谁还没经历过那个年纪呢？卡列尼娜唱的真好听啊。露西亚要不要下次也报个名呢？如果能有下次的话，也不知道以后这样的机会还有没有了。会有。到时候我们会邀4个人在一起出节目吧。如果大家一起倒也不错。